欢迎回来。周六，杂交水稻之父袁隆平、中国肝脏外科之父吴孟超两位学界巨擘驾鹤西去，不少长沙市民夹道送别袁隆平灵车，表达哀思。根据丧事从简的遗愿，袁隆平院士的追悼会将于24号上午10点在明阳山殡仪馆明德厅举行。吴孟超院士的遗体告别仪式将于26号上午在上海市龙华殡仪馆大厅举行。受中共中央总书记、国家主席、中央军委主席习近平委托，周日下午，湖南省委书记许达哲专程看望了袁隆平同志的家属，转达了习近平对袁隆平同志的深切悼念和对其家属的亲切问候。习近平高度肯定袁隆平同志为我国粮食安全、农业科技创新、世界粮食发展做出的重大贡献，并要求广大党员、干部和科技工作者向袁隆平同志学习。袁隆平同志家属对习近平的关心厚爱表示衷心感谢，表示要继承袁隆平同志的遗志，努力工作，奉献社会，绝不辜负党和人民以及社会各界的关怀。袁隆平1930年9月出生在北京，被誉为杂交水稻之父，是中国研究和发展杂交水稻的开创者。1966年，袁隆平发表了论文《水稻的雄性不孕性》，由此拉开了中国杂交水稻研究的序幕。1973年，在第2次全国杂交水稻科研协作会上，袁隆平正式宣布先行杂交水稻3系配套成功，水稻杂交优势利用研究取得重大突破，并成功研究出2系法杂交水稻，创建了超级杂交稻技术体系，使我国杂交水稻研究始终居世界领先水平。截至2017年，杂交水稻在我国已累计推广超90亿亩，共增产稻谷6000多亿公斤。2020年11月，袁隆平及其团队研发的杂交水稻双季亩产突破1500公斤大关，为确保中国粮食安全和世界粮食供给做出了卓越贡献。实际上，袁隆平一生的梦想都离不开水稻。他曾做过禾下乘凉梦，梦见试验田里的超级杂交水稻长得比高粱还高，他和助手坐在稻穗下乘凉。我有2个梦想，一个禾下乘凉梦，还有一个叫做杂交覆盖全球梦。水稻是世界上也好，国家也好，是第一大粮食作物。民以食为天，食以什为天？食以稻为天。一年是能够救一个国家，也可以绊倒一个国家。这个方案牢牢地掌握在我们中国人自己手上。饥荒的时候，饿死人了，大家都吃不饱饭了。您是不是特别害怕这样的场景再次出现？不可能了，不可能了。国事陨落，举国哀痛。长沙街头，许多市民在雨中自发为袁隆平院士送最后一程。灵车经过之处，车辆自发鸣笛。尹爷爷，尹爷爷，尹爷爷。周六深夜，湖南长沙明阳山殡仪馆外，市民自发排队为袁隆平献花，寄托哀思。殡仪馆门口的花树堆成了小山，花树上的字条写满缅怀元老的话语。我们为了纪念袁隆平爷爷，因为袁隆平爷爷让我们每一餐都吃上饱饭。这是我们的客户要我送过来的，全国各地的那种买家吧，应该我也是一个快递小哥。在袁隆平的家乡江西德安县，大批民众来到隆平广场，在他的石像前献上鲜花。在网络上，网友们特别是年轻一代深情缅怀，感恩袁隆平做出的巨大贡献。一位网友的评论：过了饭点了，他是看着我们吃完饭才走的，更让无数国人泪目。袁隆平院士的逝世也引发了外媒的关注。新加坡联合早报、路透社、西班牙爱飞社、彭博社、法新社等媒体第一时间报道了袁隆平逝世的消息。美国彭博社称袁隆平为象征中国粮食安全的科学家。西班牙21世纪世界报表示，这位91岁的农学大师被认为是亚洲的英雄，以养活世界近1/5的人口而备受称赞。英国独立报则这样盛赞袁隆平：他的高产水稻品种帮助全世界的人们养活了自己的生命。
美联社周六刊播的电稿用了这一标题：中国袁隆平逝世，他的稻米研究帮助喂饱世界。美联社援引世界粮食大奖颁予袁隆平时的颁奖词，赞扬袁隆平在30年时间内为解决中国粮食短缺问题、保证粮食安全做出重大贡献。美联社同时指出，袁隆平及其团队的研究成果还在全球数十个国家推广，以解决所在国的营养不良及粮食安全问题。I am Yuan Longping, a hybrid rice breeder. Currently, the area under hybrid rice in China is 17 million hectares, and the average yield is about 80 metric tons per hectare. Now, we focus our efforts on developing super hybrid rice. The yield target is 18 metric tons per hectare. It's my great pleasure to help other developing countries to develop hybrid rice to overcome their food shortage problems. 2019年，在国际稻业论坛上，89岁的袁隆平发表了一场英文演讲。15个非洲发展中国家的代表听取了袁隆平的讲话。非洲拥有全球60%左右的耕地面积，但垦殖率与灌溉率却处在全球较低水平。大量的耕地未得到有效利用，粮食短缺始终困扰着这片大陆。利比里亚是袁隆平在非洲种植水稻的第一站。2005年，袁隆平的杂交水稻来到利比里亚。1年后，时任利比里亚总统发现，中国的水稻比本地稻种产量高出了3倍。为了让更多利比里亚人了解此事，总统将自己官邸前的5亩花园改成了稻田，种下了中国杂交水稻。同一年，又有5名杂交水稻专家抵达东非岛国马达加斯加。2007年，袁隆平的杂交水稻来到塞内加尔。如今，非洲的16个国家都种上了杂交水稻，杂交水稻也被印上了马达加斯加面额最大的2万元纸钞，并被列入国家的发展国策。日前，美国前驻华公使、前助理国防部长、资深外交官傅利民在东亚论坛上发表题为《华盛顿正在与中国打一场必输之战》的文章，指出美政府的一系列对华政策极其不明智。在接受深圳卫视记者专访时，傅利民表示，美国对台湾释放的错误信号可能会引发一场没有赢家的战争。如果中美双方不能尽快管控分歧，和平解决台湾问题的窗口正在变小。曾担任美国国防部负责国际安全事务的助理部长、美国驻华公使等职的傅利民，长久以来在美国政界和外交界以中国通的称号闻名。1972年，傅利民作为尼克松访华时的美方首席翻译首次来到中国。后来他帮助建立了美国驻华联络处，也见证了中美建交等历史性时刻，为推动中美关系的发展做出巨大贡献。傅利民告诉深圳卫视记者，根据多年来他和中国官员的接触，他对中方展现出愿意抓住机遇与美国合作的一贯态度表示印象深刻。It is keeping its options open for negotiations, for dialogue, for common efforts to solve problems we both face. And I applaud that. I'm sorry that on the American side, the last leader we had, Mr. Trump, had a very different viewpoint. And Mr. Biden so far has not been able to shake loose from Mr. Trump's legacy. Professor Freeman, do you think U.S.-China relations are at the lowest point since the establishment of diplomatic relations between these two countries? About 90% of the American people are now skeptical or even hostile to China. And the last poll I saw showed that 78% of Chinese felt that way about the United States. Now, why is the relationship so bad? For two reasons, really. One, we no longer have a common enemy. And second, the balances of power and prestige are shifting. The United States has been the #1 country in the world for almost 150 years. And we're no longer in that position. Clearly, China, India, other countries are coming up. And that's good. But it is psychologically difficult for some Americans to deal with.
傅立民认为，让中美关系陷入近50年来最糟糕境地的另一大原因是台海局势的不断升温。一方面，美国为了自身利益，试图利用台湾来遏制中国大陆的发展，频频对台释放错误信号；另一方面，蔡英文上台之后，台独势力不断勾连美国反华势力，妄图以美谋独，搅动台海局势风云涌现。傅立民担忧，如果中美双方不对台湾问题的分歧进行管控，可能会引发一场没有赢家的战争。So far, the prospects for a peaceful resolution of the Taiwan issue seem to be getting less rather than more. I hope that's temporary. If we don't manage it correctly, they could even include a nuclear exchange, which would be disastrous for the people of both countries. And I don't think anybody can win a war over Taiwan. First of all, certainly Taiwan would not win it because it would be a smoking ruin, regardless of who won militarily. And if the United States were defeated in a war with China, the United States and China would be locked into a level of hostility that would be very bad for both countries. So nobody can win if we get to the point where we have a fight over Taiwan. 傅立民表示，想要和平解决台湾问题，中美双方必须要进行坦诚而直接的对话。过去，中美就台湾问题有过成功谈判的先例，这为和平对话奠定了良好基础。The United States and China, 40-some years ago, worked out a method of managing the Taiwan issue. We agreed on a mechanism for managing the problem. And when that was challenged, for example, by Chen Shui-bian in Taiwan, who began to advocate unilateral action by Taiwan, the two sides acted together to put him back in his place and make sure that he did not take risks that could lead to a war. We have in the past, we need to again. 遗憾的是，拜登政府上台以来，出台了一系列不明智的对华政策。傅立民在题为《华盛顿正在与中国打一场必输之战》的文章中也指出，中国已充分融合到全球经济中，如果选择拉小圈子围堵中国，只会令自己在国际社会上处于孤立状态。Compare with the unilateralism supported by Trump, will the exclusive multilateralism supported by Biden work? I don't think it can work, frankly. And the reason for that is this is not the Cold War. The Soviet Union was isolated, self-isolated, isolated by containment. It was not part of the exterior world. China's fully part of every endeavor on the planet. Completely integrated into the global economy, in fact, central to it. And I think this means that it's very difficult to carve out particular areas and exclude China from them. Conversely, if China wanted to exclude the United States, it would find it difficult. 不过，傅立民认为，拜登对华制定的小院高墙策略可能在未来有所改变。I think this is a corrective to the unilateralism of the Trump administration, which you pointed to. Mr. Trump apparently believed that the only appropriate way for conducting international relations was bilaterally. That is a recipe for disaster. So Mr. Biden is trying to correct that and return to a more traditional American approach, and Mr. Biden finds himself in that position. If he manages in 2022, when we have midterm elections, to increase his majorities in the Congress, then I think he will have more space to rethink what is basically a hostile policy. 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孙兴杰。孙先生您好。美国参议院通过了无尽前沿法案，如果法案最终通过，美国会在未来5年投入1000亿美元，以此提升美国的科技竞争力。你有什么样的观察？这一法案是去年5月，美国参议院多数党领袖查克·舒默与共和党的参议员托德·杨，以美国的领导地位正受到外国竞争对手的挑战作为理由而提出的。经过1年多的讨论和修改，法案在参议院进行投票，并以86比11得以通过。在这个过程中呢，法案从160页增加到了340页，议员们要为自己的选区争取更大的利益。
这一法案就像唐僧肉一样，不断的被分割，体现了更多的是地方利益的诉求。法案最重要的也是最受关注的理由，还是与中国进行所谓的竞争，贩卖的是美国衰落论的焦虑感。美国朝野两党对华战略竞争这一议题也形成了高度的共识，也是两党可以进行合作的为数不多的议题。这一法案并不是为了提升美国的科技竞争力，而是为了巩固美国在全球科技创新领域中的绝对的优势地位。从美国对华政策的趋势来看，这一法案的通过代表着拜登对华政策的轮廓基本成型。对于美国来说，这一法案是美国维护霸权地位的重大的行动。从美国国家发展历史来看呢，它一直处于是扩张的状态。到19世纪末的时候，美国历史学家特纳就认为说，美国的边疆已经关闭，美国从大陆扩张向海外扩张，一直到2次世界大战，美国全面的介入了海外事务。而冷战期间呢，美国寻求在新的边疆与苏联进行竞争，包括核武器、太空武器等等。二战结束之后，提交给总统的一份报告就是科学没有尽头的边疆。换句话说科学成为美国持续进行扩张的边疆。从这一逻辑，我们可以看到，美国提出的对华竞争的方案，从美国的战略传统来说是一脉相承的，意味着美国对华战略竞争进入了一个新的阶段，或者说中美关系进入了一个新的战略周期。对于这一点呢，我们需要予以警惕，以更大的开放、更有成效的科学研究进行应对。美国将中国视为在新的边疆竞争的首要的竞争者和对手，从另外一个层面呢，也是承认了中国的发展潜力和现实的地位。新加坡总理李显龙在最近谈及中美关系的时候说，如果两个大国关系恶化并导致冲突，世界其他地区的一切都将处于危险之中，对中美也将是糟糕的结果。您是如何评价？中美关系在最近几年中发生了巨大的变化。拜登上台之后重新修复盟友关系，但其核心目标就是为了打造一个遏制中国的同盟网络。新加坡与美国建立了紧密的合作关系，但是呢，新加坡也是东亚经济发展的典范，在中美之间选边站并不符合新加坡的国家利益。李显龙对于中美关系的分析和担忧，其实代表了亚太多数国家的立场。亚太多数国家不希望看到中美形成激烈的对抗，也不愿意在两强之间进行选边站。李显龙的呼吁和分析无疑是对美国的劝告。在此之前呢，李显龙在达沃斯世界经济论坛的演讲就提出，对美国来说，接受更强大版本的中国是一个艰难的调整。中国不会像苏联那样崩溃。中美需要发展一种建设性的关系，如果不合作，任由两国恶化成全面对抗关系，那么很多全球性的问题就无法解决。无论美国对中国的战略焦虑，还是出台的各种法案，都反映了一个基本的问题，那就是中国是美国从未遇到过的复合型的竞争者和合作者。美国虽然将中国视为战略竞争对手，但是并没有成熟的方案，或者说必胜的把握，而是以盲人摸象的心态面对中国。更严重的是，美国对华政策是建立在历史的滥用和误用之上。美国将中国想象为冷战时期的苏联、上个世纪80年代的日本，甚至是一战之前的德国，根据不同的意向制定所谓的战略竞争方案。无论是修昔底德陷阱还是冷战陷阱，都反映了美国对华政策中对历史的误用。中国不是苏联，也不是日本或者德国，中国是一个拥有悠久历史传统的文明，是一个具有丰富内涵的社会。中国也是一个与美国相互嵌套的经济体。中美关系很难以某种理论或者历史经验来界定，而是不断演化的复杂的关系。中国是美国的复合型的竞争者和合作者，中美关系也必然是复合型的，很难以胜败来衡量。美国需要放弃零和式的胜败理念，更需要放弃绝对胜利的目标，以开放与合作来顺应中美关系的文明基础和时代的要求。好的，谢谢孙先生跟我们共同在线分享您的观点，谢谢。周六，在英国伊丽莎白女王号航母启程前往亚太之际，英国女王伊丽莎白2世登上航母视察。
而就在此前一天，英国首相约翰逊也登上了这艘航母，并向中国喊话称，英国海军的行动是为了向中国证明英国相信国际海洋法，英国海军将以一种所谓自信的方式来证明。不过，英国航母编队不仅补给舰老化，缺失国产舰载机，甚至凑不齐一支航母打击大队的军舰。如此战力前往亚太，被很多网友讽刺为打肿脸充胖子。当地时间5月22日，英国天空新闻称，伊丽莎白女王号航母在当天晚间启程出发。启程之前，英国女王乘坐直升机抵达了这艘停泊在普兹茅斯海军基地的航母，与舰长、航母战斗群指挥官及舰上士兵交谈，并听取了航母此次部署的任务简报。而在此前一天，英国首相约翰逊也登上了这艘航母，一方面视察了航母上的各类武器装备，一方面则是向中国公开喊话。据报道，在视察了航母航空管制中心、F-35战斗机机库等重要设施后，约翰逊在航母甲板上发表了公开讲话。他首先表示，伊丽莎白女王号航母将通过地中海、印度洋和中国南海海域，最终在太平洋地区部署，并将与超过40个国家进行互动，体现英国的军事能力。随后，他还直接点名中国，强调英国海军的行动是为了向中国证明英国相信国际海洋法，并且英国海军将以一种自信的方式来证明。随后，约翰逊还大谈了一番他的所谓和平愿望。他强调，英国并不希望引起其他国家的反感，但英国确实认为英国应该和美国、澳大利亚、印度等盟友国家一起维护法治，而且英国在维护法治的进程中将起到非常重要的作用。有媒体注意到，似乎是担忧过度刺激中国。此次英国航母打击群前往日本的途中会穿越南海，但不会穿航台湾海峡。他的这个意图呢，就是又要表示出呢，英国的现在还是一个就是很强的军事国家，特别是有很强的海军军事力量。再有呢，就是因为美国嘛，要求就是英国啊，就是尽量的要给美国站台，因为本身这次我们看到英国的这个舰艇编队里边就有美国的这个阿利波克级导弹驱逐舰进行这种防空的护卫，所以既然你向别人借兵力，当然这个也要给别人啊，就是服务一下或者做点贡献吧。英军为伊丽莎白女王号航母编队的这次亚太行配备了2艘驱逐舰和2艘护卫舰，但还不够凑齐一支航母打击群，英军只能向美军借军舰。4月16日，美军沙利文号驱逐舰从佛罗里达州梅波特港出发前往英国驰援，另一艘外国船舶荷兰海军艾弗森号防空护卫舰也将加入进来。除此之外，英国为伊丽莎白女王号配备的补给舰也令人担忧。目前，英国海军拥有2艘罗莎利堡级后勤补给舰和1艘维多利亚堡号综合补给舰。虽然能为航母编队提供弹药等固体物资补给，但它们都已经严重老化。前者建造于20世纪70年代，后者服役也超过20年。就在本月9号，维多利亚堡号综合补给舰在英国本土港口停靠时，还发生了火灾，导致4人被送往医院治疗。虽然目前英国海军的实力不济，但英国政府对印太地区事务却觊觎已久，以多次打着制衡中国、应对安全挑战的幌子，放话派遣航母前往亚洲。在约翰逊政府3月16日公布的英国国防、发展和外交政策报告中，英国就提出，印太地区正在成为世界地缘政治的中心，需通过部署航母加强在印太地区的存在感，以制衡中国。而自今年4月宣布航母部署行动起，英国军方和政府也不忘频频为此造势。英国国防大臣华莱士4月宣布决定时强调，当我们的航母战斗群下个月起航时，全球英国的旗帜将高高飘扬，这彰显了我们的力量和影响力，拉近了我们和朋友的联系，也重申了我们对解决当前和未来安全挑战的承诺。他特别提到，这支航母战斗群将向世界证明，英国并不是在倒退，而是在前进。据悉，伊丽莎白女王号航母是英国海军有史以来建造的最大一艘航母，造价30亿英镑，于2017年12月服役。本次出航的伊丽莎白女王号航母搭载了超过1700名人员，其中包括英国皇家海军官兵、皇家空军飞行员、皇家海军陆战队及250名美国陆战队员。
在航空器方面，该航母配备了8架 F-35B 战斗机及14架直升机。除航母本身，航母战斗群还包括4-5型驱逐舰、2-3型护卫舰及补给舰在内的6艘水面和1艘攻击型核潜艇。值得注意的是，周三，也就是临行之前，伊丽莎白女王号航母从普斯茅斯军港出发，在海上与正在试航的威尔士亲王号航母会合，搞了个双航母秀。这是英国伊丽莎白女王级航母首次组成双航母编队。周四，英国皇家海军还在推特上发布了伊丽莎白女王号和威尔士亲王号航母首次编队航行的画面。而上一次英国双航母出海，大概还要往前推到1982年马岛海战之际。当时英国派出了竞技神号和无敌号双航母编队。此后很长一段时间，英国海军都玩不转航母。随着2011年开始，英国不再拥有固定翼舰载机，马岛海战的功勋舰退出英国海军，最后一艘无敌级航母卓越号以200万英镑的价格卖给土耳其船厂进行拆解，当废铜烂铁转卖。有网友讽刺说，一个前殖民帝国仍然梦想着他过去的过去，试图通过挥舞松弛而可笑的肌肉来生存。英国如此这般行动，实在是有打肿脸充胖子的感觉。毕竟其自身双航母并未形成战力，连航母编队都凑不齐，现在早已不是英国全球称霸的时代了。曾经的日不落帝国该改一改行事方式了。威尔士亲王号呢，它是第2艘舰，只是处于一个海试的阶段，到底性能怎么样还不得而知。再有呢，就是尽管伊丽莎白女王号已经交给英国海军了，但是从前期的这个在测试过程中，包括在一些就是在英国附近的一些军事行动中，它的表现并不好。一个是出现了漏水啊，或者各种故障啊这样的情况，也就是你的建造的质量还不行。再有一点呢，就是航空母舰是以舰载机为主要打击武器的，现在舰载机的数量都不够，都要向美国去借，它形不成一种真正的这种打击的能力。所以你有2艘航母又怎么样呢？接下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吴卫。吴先生您好。英国女王周六登上伊丽莎白女王号航母视察，为即将执行印太远航任务的皇家海军航母战斗群加油鼓劲。您对此有什么样的观察呢？英国航母上印太到底要干什么？是的，美西，95岁高龄的英国女王伊丽莎白2世身着一身红色羊绒大衣，乘坐直升机降落在伊丽莎白女王号的飞行甲板上。女王陛下过去大多乘坐皇家定制款的宾利雅致汽车，先到码头上，再从舷梯步行登上战舰。但是这一次，她飞上去，足见她年事已高，出来一趟确实很不容易。陪同女王视察的是皇家海军航母打击群司令官斯蒂芬·摩尔豪斯准将，以及伊丽莎白女王号的舰长艾森海尔上校。这2位算是英国皇家海军的明星人物。去年3月，他们俩获邀参加白金汉宫的一场座谈会，当面向女王汇报印太远航任务的准备情况。女王此访想必也是在去年那个时候就已经敲定了。在女王接见的人群中，我看到了一位身着军绿色礼服的美国海军陆战队上校。为什么会在英国的航母上看到美军的身影呢？这要从这一次这个印太远航任务说起了。伊丽莎白女王号的按照设计啊，它可以搭载这个24架 F-35B 隐身战机，但是截至去年年底，英国军方总共只接到了21架，这还是空军与海军加在一起的数量。航母第一次出远门就空着肚子，那不成了笑话吗？不要紧，找美国老表弟借一点，先匀一匀，拍起照片来也好看嘛。美国这个亲戚啊，倒也支持，立即安排。美国海军陆战队第211海上战斗攻击中队的10架 F-35B 奉命部署英国，那么加上英国皇家海军的第617舰载机中队的8架，一共凑了18架。大英帝国的面子总算是保住了。故事讲到这里，大家应该已经看懂了。老佛爷的皇家水师想出一趟远门，确实不容易啊。耗资30亿英镑打造的伊丽莎白女王号，服役这些年啊，小毛病不断。他边等飞机到货，边修补轴系漏水的问题。航母战斗群的带刀侍卫45型驱逐舰，又因为它的电力推进系统的问题啊，在港内趴窝了一大半。年事已高的航母奶妈前不久还发生了火灾，海军大臣恼羞成怒，拍板要造新的补给舰给皇家海军续命，现在图纸还没有画出来。这样一支令人头疼的航母战斗群终于折腾完，可以出门了。一看
航程26000英里，比地球赤道还长。目标有点大，印太有点远，这一趟是否顺利，就看皇家海军的造化了。英国首相约翰逊昨天也登上了伊丽莎白女王号航母，他甚至直接向中方喊话，扬言此次印太部署任务是要向中国等国家表明英国所谓崇尚海洋秩序。您对此又是如何看？你问到点子上了，英国是作秀的老司机了。在约翰逊视察航母的第2天，唐宁街10号的媒体账号推送了一条宣传短片。在1分钟的有限时长里约翰逊在伊丽莎白女王号的机库里，用简短而有力的演讲宣示这一届英国政府捍卫领土的决心。英国上一次派出航母敲锣打鼓的来到印太地区要追溯到1997年的 Ocean Wave Net 7行动。那次的任务是从香港接回刚刚参加完交接仪式的查尔斯王储以及手捧国旗的末代港督彭定康。可现在已经是2021年了，老佛爷家也没有余粮啊。有媒体警觉地嗅到炮舰外交的味道，但我要补充一点，这套依托海权向陆权发起挑战的玩法也是要看对象的。所谓炮舰外交的本质，实际上是工业国对农业国的降维打击，是强者动用武力强迫弱者低头。如果英国政府想借此唤醒中国人对鸦片战争的惨痛记忆，那可就打错了算盘。自新中国成立以来，外国列强架起几门大炮就能打开中国大门的时代已经一去不复返了。我就先不说伊丽莎白女王航母战斗群的成色如何，到了中国的家门口还想耀武扬威一番，只怕是唬不住人了。要说区域内的军事实力，中国手里的牌可比英国多多了。既然从绝对实力的对比上，皇家海军这一趟远航唬不住中国，我们自然也不必紧张兮兮的。冷静下来看，英国人也有他的诉求。这是英国脱欧之后首次动用航母的大规模海外军事部署行动。据我了解，伊丽莎白女王号驶入地中海后，将与法国海军戴高乐号航母进行一次联合演习。在那之后女王航母战斗群将对叙利亚境内的极端组织发起一次空中打击，用以检验皇家海军的实战能力。毕竟英国人已经有10几年没有认真玩过正规航母了。随后，他们还将一路访问印度、新加坡。这条路线跟蒙巴顿伯爵当年的殖民地巡游如出一辙。与其说英国是冲着中国来的，倒不如说他们是借此宣扬所谓大英帝国回来了。英国与海军立国，又一度因为掌控海权而称霸世界。脱欧之后的英国要想在世界上重新树立强国地位，对外释放政治影响力，使用海军这个工具几乎就是肌肉记忆，很下意识的决策嘛。伊丽莎白女王号的首次海外部署就挑选局势最微妙、力量博弈最激烈的印太地区，潜台词是要喝就喝最烈的酒，要蹭就蹭最火的明星。这一次行动，与其说英国政府使用的是海权理论，不如说是传播学理论，因为仅仅凭借英国海军目前的实力再难支撑起海权梦想了。但是借助美国搭起来的印太舞台，唱一首祖上咱也富过，现在我也不差的酸曲儿，还是问题不大的。好的，也谢谢吴先生跟我们共同在线分享您的观点，谢谢。日本陆上自卫队周六在静冈县的东富市演习场举行了年度最大规模实弹射击演习——富士综合火力演习。日本防卫相岸信夫到场视察。不出外界所料，此次演习日本又拿中国说事，声称是考虑到中国在包括钓鱼岛的东海加强活动，而着力彰显自卫队的所谓离岛防卫能力。事实上，从2012年开始，日本就增加了自卫队海陆空立体夺岛的内容。日本为何频频要在富士综合火力演习增加中国元素？日本防卫大臣岸信夫还放话称，将台海局势视为本国问题，又有何图谋？来看看报道。自1961年开始的日本富士综合火力演习，今年迎来了第63次演训。该演训也是日本历年来规模最大的实弹射击军事演习。这场周六在日本静冈县的东富士演习场举办的演习，以所谓的中国在包括钓鱼岛的东海加强活动为背景。日本陆上自卫队动员了来自日本各地约3100名兵力，接连展示了坦克、装甲车、火炮和攻击直升机向山路发射炮弹的场面。值得注意的是，搭载相机可掌握敌军位置的扫描鹰无人机，以及可以装载在鱼鹰运输机上的通用轻型机动车辆，也在演习中首次亮相。日本防卫大臣岸信夫亲自到场视察。
因应新冠肺炎疫情，自1966年开始对外开放的富士综合火力演习已经连续2年闭门举行。通过视频平台向观众进行直播，在约2个小时的演习中，共使用实弹约43吨，耗资7.8亿日元，折合约4606万元人民币。该演习往年在8月下旬实施，但去年和今年考虑到举办东京奥运会做了提前。深圳卫视东京特约观察员毛峰注意到，本次的富士综合火力演习整体规模与以往基本无异。上半段是各种武器的火力展示，下半段是综合性的火力实弹演习，但演习的多元性有提高。从我的观察，就是过去在第2部分的火力实弹综合演习当中，强调的是岛屿夺回综合演习。那么现在呢，变成了多次元的全方位的火力实战演习。那么这显示了这个日本对于从过去的专守防卫到后来岛屿夺回，那么到现在就是涵盖全领域、纵观全方面的，包括灰色事态，包括任何周边有事事态等等所有领域的那么一个综合性的演习。值得注意的是，本次演习过程中，日本首次使用英语进行通信指挥联络。This is fire mission. Target number 1, 2, 3, 4. 毛峰告诉深圳卫视记者，日本此举是有意加强与美国的协同作战。另外，演习中还强调了包括太空战、网络电子战等各个领域的对应，显示出日本有意将富士综合火力演习变得更为立体化。用英语进行那个通信指挥联络的，那么这个呢，过去是没有过。这显示了，那么这种富士的综合火力演习也有可能今后发展成为与美军的共同协同作战的那么一种预演。我认为这次综合演习呢，强调了各个领域的，包括灰色事态的对应。那么特别是强调了太空战、网络电子战和那个我们说的反电子干扰、信号作战等等。当然，这些呢是通过屏幕来展示的，但是呢，实际上就是把过去的富士综合火力演习，这么一个单纯的陆上、海面，和空中，海陆空的一体化的演习，演变成了太空、网络、电子、海陆空加上那个海天空一体化的那么一种立体化的作战形式。外界注意到，近年来日本不断在富士综合火力演习增加中国元素，从2012年开始就增加了自卫队海陆空立体夺岛的内容。而与今年的富士综合火力演习几乎同一时间，日本负责夺岛作战的陆上自卫队计划在长崎大村市竹松驻地部署第3支离岛作战部队，目标同样是应对所谓的中国对钓鱼岛的压力。日本自卫队的水陆机团把兵力部署在这个长崎周边，有利于美日在陆战队相关的协作。那另外这样的一个基地，其实距离冲绳和距离西南诸岛相对也比较近。对于日本这个水陆机动团要到冲绳进行一个美日的联演，或者针对西南诸岛的防御进行一个实兵或者实弹相关的演训或作战，都有地利之便。